风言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，十一呢？他走了。那我等他一会儿。哦。别弄了，笨手笨脚的。你说谁笨手笨脚的？你才。 说你笨手笨脚还不认，啊！起来，我说了让你别弄，快坐下。 看来你手艺也不怎么样嘛，十一可没动就走了。嗯，哦，这是十一做的。哦，你吃早饭了吗？你要吃吗？我想喝咖啡。咖啡？我不知道咖啡放在哪儿啊。厨房，柜子。哦，好。 都摆脱不了你的奴役。说什么呢？没什么呀，我跟咖啡对话呢。哦，咖啡，找着了。 不好意思，我太饿了。啊，哦，这个咖啡你留着喝吧。啊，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再来点儿。下次吧。 怎么会有人给我寄快递呢？ 以后不要随便给陌生人开门。 然是妮娜，但是妮娜说自己只是一时糊涂发了照片，绝没有寄恐怖玩具，而且快递那边全都是假信息。你让保安部把所有的资料都拿过来。<noise> 手给我。你不是说我很麻烦吗？为什么要来关心我？以后不要随便给陌生人开门。 叫做我不能给陌生人开门。